应该不想吃酸菜了吧？我不吃姑姑，把我的拿积木，拿积木干嘛？拿积木给机器上。来。谢谢哥哥。那姑姑，你这就回来再玩。有的。你去玩积木。我在玩积木。你现在不说这些玩积木。拜拜。我们今天不是送姨妈去学校，而是带她去长沙。她咳嗽一直就拖这么久，感觉还是没有断根，所以今天带她去长沙去看一下。去哪个医院？儿童医院啊。对。中药有时候效果比较慢，然后他已经吃了2副中药了，就代表他有点很抵抗的情绪了。我们技术还差不了这么远，知道吧？今天爸爸开好不好？爸爸开车好不好？知道吧？我这咳嗽不知道怎么这么难好啊！针也打了，西药也吃了，中药也吃了，雾化也做了，真不知道怎么搞。大家有没有好的医生推荐？上次我看评论区有朋友他们家宝宝咳了4个月，然后最后就没管他了。我本来打算挂张迪的号，但张迪的号呢，它比较难挂。我就想着先去儿童医院看看吧，好像人民医院也不错，省人民医院。我不是什么很好呀，很快就好了。前方会处指路。我要打灯吗？不知道，不要打灯。可能要，啊？可能要。不要。哦，不要，那不要，你还来问我？你这个他已经在路上确认100遍了。您的号。今晚说他生日时候做一个蛋糕去学校，跟同学一起吃，因为他们之前有小朋友生日，然后就一起唱生日歌。我问他要不要跟他们一起分享，对不对？这个奥特曼的简单，这个奥特曼简单，就摆几个。看牛牛啊！加油喽！咳嗽不能吃。我想去我些。穿着衣服啊，室内温度不能乱跑。能不能听话的咯？我不来了。不能就打针了啊！干咳现在是有痰，痰的颜色能看到吗？看不到。他之前吐了一点黄痰，住院的时候查了支原体，没问题，然后做了雾化，不能拍哦。你蛮真勇敢啊，真棒！因为他已经我们已经本来是11点到11点半的话，已经等到12点半了。这个现在有点饿，然后这个血不太出来，我们只能抽这个杆子这里。真棒啊，哼得没哼一声。你妈刚刚他说想吃包子。我们下午还要查支原体，还要查那个肺什么，医生怀疑他是过敏性的这种咳。你刚刚说他要打镇定剂啊？医生是这样讲的，说因为等一下用镇静剂，就是他不能吃太饱，就是建议是中午是不吃东西，但是他刚刚吃了一点点东西了，因为他太饿了，我们还是给他吃了。那个检查怎么做？要打镇定剂？我的天啊！那我不清楚。除了衣服14.2的样子吧。耶！你们那个光头强合个照，对不对？啊。伊满刚刚做了一个口呼气氧化氮测定，然后根据上面的结果，下面是非刺分性气道炎症，可能是这个，因为它只有8 ppb，
然后它还有一个测试，就是那个肺功能，因为它中午刚刚眯了一小会儿，不行，所以我们要明天才能做。我们早上5点钟要叫他起床，然后我们预约的是9点半做，7点钟以后就不能喝水了，6点半以前吃完早餐，我就怕他醒不来，要把他搞醒来。然后现在还有一个过敏原测试，明天下午的4点半，所以我们现在只能等了。哎，你应该不想吃酸菜了吧？请别再跟我提酸菜。好累呀、我感觉自己。可那下的个。